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包。不知道你们还记不记得我前几天发的那期光影，就是可以让整个世界变成球形的那个。你们一定想不到，时隔几天，我又找到了几个更加阴间的光影。不过在开始展示之前，请各位做好心理准备。如果在观看的过程中会觉得头晕目眩的话，建议把我好了打在公屏上。那么今天要介绍的第一个就是之前那期的球形世界，如果已经看过的话，可以直接跳到下一个。这个球形世界是一个把附近的地形都扭曲到地面底下的光影，就会让这个世界看起来像一个不断移动的球一样，非常的神奇。但你要是说它晕吧，它其实也不是很晕，就是为了能让我们看到的比较远，它把视野的范围限制的太小了，有点影响我们对高度的判断。就是有时候我们往高处走的时候，明明是跳着上去的，但是却会产生一种往下走的幻觉，而这种感觉在矿洞里面特别明显。还有远处出现的这根柱子，你看它高吗？我们在这个位置看的话，会感觉它并不是很高，就只有几级而已。但是如果我们慢慢的靠近的话，你会惊奇的发现它就像一个擎天柱一样，非常的长。然后也是因为这个光影的原因，我们平时前进的时候面朝的方向其实是很低的，所以如果我们瞄着很高的地方射箭，它也会落到很低的地方。那这个光影我们就不多展示了，之前做过一整期的介绍，那我们直接来展示下一个光影吧。接下来的这个光影非常的好玩，你们可能看我人已经稍微有点感觉了，我愿称之为果冻世界。这个世界就像个果冻一样，会不停的上下弹动，我们所有的人包括生物，包括这些房子啊、树啊、草啊什么的，都会不停的波动。要玩这个模式的话，最好是一边摇着头一边玩，不然会很不习惯。你看我们面前的这个村民也在不停的摇，好像喝多了一样。还有旁边的这些小麦也在狂抖，疯狂的波动。这光影也太魔性了吧，整个人都在不停的摇，让人玩了有一种想抖腿的感觉，而且说话都说不利索了。不过它好像对游戏的平衡是没什么影响的，不应该说是游戏平衡吧，应该说是对操作的影响并不是这么夸张。习惯一下的话还是可以玩下去的。你看远处的那根刚刚立的柱子，这个柱子也在不停的晃动，还有远处的那些树在疯狂的弹。你们看到这个应该不会很头晕吧？我感觉应该比最开始那个圆形的世界会好很多，连进了矿洞都在摇，两边的墙在疯狂的抖动。哇，这也太魔性了。如果本期视频点赞能超过1万的话，我就用这个光影完成一次生存的通关，好吧？我个人感觉这个光影还挺好玩的，而且玩起来应该不会头晕，主要是它一直摇就特别快乐，你懂吧？好的，那说定了，如果本期视频点赞超过1万，就用这个光影做一期通关视频。那我们接下来就开始下一个光影介绍吧。那么接下来这位选手呢，你看是不是好像没什么区别？但是一旦我们抬头往远处看，你就会发现远处的世界很扭曲的跑到了天上去，而且在不停的流动。这个光影其实也挺普通的，就只是影响了我们很远的地方的视野，比较近的东西的话就一点没影响到了。不但不影响操作，而且玩起来没什么头晕的感觉。不过不知道你们的感受是怎么样，可能是因为我经历了前几个光影，所以这个相比之下就非常普通了，跟平时的生存没什么区别。你看这个远处的马，感觉和自己不在同一个世界一样。不过其实也还好啦，因为远处的东西也影响不到自己，这些远处的地形什么的，我们走过去就好了，完全可以把它当做天空的贴图之类的嘛。我们还可以像这样把这个世界当成一个面团来揉。嘿嘿，这样还挺好玩的。这个村庄的位置刚好在最边缘的时候，感觉也挺好玩的。村庄都跑到天上去了，这样子好像稍微会有一点点视野的损失，但是其实区别也不是很大了。能忍受得了这个光影的，可以在弹幕上打一个1。那就直接开始下一个光影的介绍吧。接下来这位选手是整期视频里面最让人头晕的一个光影。你看我们现在的身体正在轻微的扭曲，会不会感觉这个光影没什么大不了的啊？但实际上这个光影是这样子的。有没有一种坐在船上的感觉？我给这个光影起名为波浪世界。这个世界倒是不像之前那几个世界一样有幅度特别大的变化，但是这种感觉
怎么说呢，很奇妙。不知道你们以前有没有体验过一个叫做醉酒屋的设施，它就是把地面的坡度改成10几度，然后我们游客一走进去就会看到一个垂直的墙，但是我们的脑子跟我们的脚感受到的坡度是不一样的，就会产生一种醉酒的幻觉。我是体验过那个醉酒屋啊，刚进去还没什么感觉，稍微站了一会儿之后就像喝醉了一样，特别想吐。这就是一个视觉的错觉对大脑的影响。那如果我在这个光影下生存啊，我估计可能在10分钟之内我就能晕到吐出来。代入感如果太强的话，会比想象的晕很多。不知道你们能不能受得了？如果你们觉得不晕的话，可以在公屏上打个不晕。我倒是比较愿意接受之前那个果冻世界了，虽然之前那个世界很晃，还有点晃眼睛，但是总比这个慢慢的折磨人的感觉要好一点。好的，那我们直接就跳到下一个光影吧，这个实在是太晕了，我有点接受不了。这个光影嘛，怎么说呢？反正我是不可能拿它去做生存了。这不但像之前那几个光影一样，方块被扭曲了，就像这个角落一样，方块都是歪歪扭扭的，而且整个世界的颜色都被改变了，有点像我们显示器花屏了之后，我们还坚持玩我的世界。这里面连村民的眼睛都被改变了，他的眼睛变红了我知道了，他其实是食人村民。这个光影可以看出他内在的本质，这一看就是个邪恶的村民，他肯定是村民反派头子，职业还是个屠夫，简直就是凶神恶煞的。这两个村民就好像脑子不太灵光，像两个傻子村民，就不找他们麻烦了。这个村民也挺哇，这个村民长了个末影龙的眼睛，哇，这个村民太邪恶了，你看他死了之后冒出的烟都是黑色的。好的，那我们这期光影介绍就到这里啦。如果觉得这期视频有趣的话，希望可以给小包点个赞。如果想看更多视频的话，可以点个关注。以下就是本期视频用到的光影列表了，如果想要体验的话，可以去搜索一下。那我是小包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，拜拜。